肖战成了很多新晋艺人争相模仿的对象。虽然他的剧集常被对家艺人粉丝吐槽为步步扑街，但他的台词梗却总是被大家拿来用。更搞笑的是，那些批评肖战的人还会引用他的台词。对家的粉丝说自家艺人被双标被骂又怎样，正如顾一爷所说，牛羊成群，猛兽独行，这是真的笑到不行。难道他们不知道顾一爷是谁演的吗？还是故意想热度？不仅如此，肖战在《玉骨遥》里的台词《边角料理》开出帝王绿也被他们直接拿去用。他们还会引用肖战在梦中的那片海里的经典台词《月亮没有错》，错的是不能容忍他发亮的人。当他们高喊自家偶像将军有剑，不斩苍蝇时，可能又不记得这也是肖战的台词。天天说肖战的剧扑街，其实肖战的台词可比谁都记得牢。不停夸自家剧火，可一场出圈的热场面和台词都没有。肖战被拿来对比已经不算什么新鲜事，毕竟顶流的光环太耀眼，谁不想在这个舞台上呼吸一下呢？最近五年，几乎每个新晋男艺人出道都会借着肖战的热度炒一波话题，什么取代肖战，下一个肖战的说法简直层出不穷。这其实也能理解，娱乐圈换代残酷，新人总会取代旧人，没有谁能永远在巅峰。不过肖战横空出世六年，顶流依然稳住，确实让人着急啊。总有些艺人觉得自己时机到了，想尽办法想要来个逆袭，结果就开始诋毁肖战。从肖战到他的剧集，再到他的粉丝，统统成为他们攻击的对象。肖战2023连播了三部剧，梦中的那片海在电视上轮播了好几十遍，骄阳伴我也被出品方认定卖得不错，而玉骨遥里的爆梗更是火得不行。就是有人闭着眼黑，认为肖战的剧真的扑街，其实剧集播得怎么样，自然就能说明一切。肖战后续大导大制作的项目足以证明他的实力，可这依然没能阻止他们黑他的决心。无论你怎么辩解，肖战的剧就是扑，而我家的就是火，竟然还用你们剧集里的热梗来嘲讽你，硬要证明我家的爆剧，甚至连路人都看不下去了，评论说知道了，成为顶流的必要条件就是前往黑。他们有点意思，大家都不理他，他自己搞事情，创造前往黑的机会，没事就给自己找困难。在这里我还是想说一句，想得到的就靠自己的努力去争取，不要走歪路，真正让大家喜欢的好作品才是王道。